大家好，我是 Ason。那今天我们来跟大家開場這個新版本競技場情況下的那個阿澤打的這一場比賽。對，那其實因為我之前非常之多次的強調，就是不停地想問究竟這個阿澤在那個新版本的競技場裡面，他的一個 hit and run 能力到底是怎樣？對，那今天我們就來主動或者是親身去體驗一下這個新版本競技場的阿澤的能力到底有沒有得到一個適當的削弱？對，那其實這次這個對手的阿澤是沒有用這個 hit and run 的打法，但是也是可以透過他的那些機體能力來判斷現在這個阿澤的那個靈敏或者是那個敏捷的程度有沒有受到這個地圖所影響。對，那其實如果你問我感受的話，其實我會說100%是有受到影響的。那因為現在這個電圈系統那個縮小的關係會導致這個阿澤被困在那個很狹小的地方。那我們只要在他存好這個綠色能量球之前去主動把它抓住，那基本上他就沒有這個 hit and run 的能力了。這個就是我的那個主要的看法。那但是你要注意一點，就是雖然他現在這個電網系統是有限制到他的那個走位，那但是它也是有限制到你的那個走位。對，那所以的話，如果你讓他那個阿澤的那個綠色能量球存起來的話，那其實這個電網系統會是一個非常致命的雙面刃。那因為你的那些走位被那個電網限制了的話，那它的綠色能量球就變得更容易的抓到人。对，那所以的話，這個電網系統，你問我有沒有減弱它 hit and run 能力，那是有的，但是只是它前期的 hit and run 能力。那當他的阿澤成功滾起雪球的時候，那基本上他 hit and run 能力會還是那麼強。對，那所以的話，我們打這個阿澤也是跟以前一樣，永遠都要注意他的那個綠色能量球先。對，那話不多說，已經來到這個第一回合的尾聲了。那這邊的話可以，那他失手了，那我們直接開技能撞過去，然後把它收掉。OK， 來到這個第二回合，一開始那因為一開始的時候對面已經在那個 spawn 點裡面傳到1到2點那個綠色能量球了，那所以呢，我們也是像以前一樣先騙掉。那這邊呢，他已經換英雄了，哎呦可惜。那這邊掉下來，那我們追着他打，哎呦可惜。那如果你追不到的話，你就要承受他的那個阿澤的 combo 那但是他這邊好像有一個很獨特的那個 combo， 那但是我那個符尾直接跳開了。那很明顯，他的 combo 最大的弱點就是那個符尾。那 OK， 那這邊的可以，那這邊把它打住的話，我們直接把它抓住，不要讓他有那個機會存這個阿澤的綠色能量球。OK， 那這邊讓他再次撞到。那其實他這個神秘宿舍的 combo 讓我想起一個故人，就是我們的老對手，或者是眾所周知的 Fintra。對，因為 Fintra 如果大家知道，他有一個是很獨特的神秘術士配這個寄生蟲披風的那個 combo， 強制讓敵人無跌傷掉落那個掉落區裡面。那個 combo 非常之厲害。那其實剛才那個對手也是做到那個類似 combo， 那但有一點可惜一點是，他沒有那個 Parasite 披風或者寄生蟲披風那所以的話有點可惜。那但是也是讓我們看到那個 Fintra 影子所以這邊的話可以，阿澤沒能量先抓。然後我的那個披風還沒好那可惜。哎呦，那我們頭盔還有，那我們就看準一點他在用什麼。那這邊呢，忍一下就先別開技了，因為我們的披風有對，然後噴裝。那因為我們如果看到對面用一些很進取攻擊的一些角色，但是如果對面那隻角色是沒有裝反撞的話，那我們就盡量利用他這個弱點來進行這個致命性的打擊，像我剛才一樣噴裝，或者是 Timekeeper 衣服來直接把它抓住也是可以的。我這邊來到這個第3回合那第3回合也是阿澤的那個綠色能量球他存起來了，那可以。那我的那個做法是，如果他不是 hit and run 的阿澤我們就盡量
不停的進攻，同時避開這個綠色籃球就行了。那因為不是 hit and run 的阿哲的話，其實這個打法是比較，我會說是比較正氣一點的，就不會不停的跑來跑去。那這個非常好的一個打法，那可以這邊做到，然後直接射到 tag。那我給到我們熟悉的黑毛 combo， 但是因為網絡問題啊掉下來，但別怕。那哎呀可惜，那可以啊，那 SD 存好了。那我們直接別遲疑，直接進入這個技能階段。哎呀，可惜歪了，因為這邊的話，我原本是想用這個煉金術士把它打下去，那失手了。那這邊直接開技能就別遲疑了，因為這個網絡問題好像超蟲的那個普通攻擊好像沒什麼作用。哎呦，那比較好運的是，它好像是沒有這個功夫熊貓，所以說剛才那個失誤不足以構成這個致命打擊啊。OK， 這邊可以。那他只剩一絲機會了，那他這個血量，那我們把他抓一次，他就死了。OK， 這邊的話看準一點，小心一點，他在做什麼？然後可以跳走。那這邊看準一點，把他抓住，然後給他致命一擊。